近日有网友晒出陈志鹏的一段表演视频，陈志鹏当天的穿着比起之前的夸张造型略显收敛，高竖的丸子头非常活泼，但扎眼的黑色恨天高却十分抢眼了，目测高度足有十厘米以上。环节中陈志鹏还与观众调皮互动，十分开心，不少网友纷纷感叹当年的小帅虎如今竟成了这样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